我不是伤心人，不作伤心语。既是伤心人，才有错不昙花，当作宫花迎者。施主，原来你不是一个轻薄儿，都却是一个沧桑客呢。咁好啦，等我翻入去代你烧刀煮香，望观音大士佢慈航普渡，保佑你福寿安宁啦。咁多谢晒，师傅，我应该长拜佛门慈悲嘅，一问道姑你贵姓啊？贫道俗身姓甚，法号慧清啊。你叫做慧清啊？系。先帝崇祯的惨事，如果他喊亲，不问而知就梗是公主的了。好，
等我试下你先得。佢会嚟到嘅。我放香前啊朝英，叹送。你都话唔肯，你唔带我，我自己去。